伫小可无够人，所以伊就聚集伫一个所在。总是若到有差不多10个，因就开始会起会堂啊。所以后来因遐受牵线去到伫世界各国遐个人，因才开始拢用会堂来做代表。所以了解遐学生因出家时，因讲因就伫会堂敬拜，包括耶稣拢去犹太人的会堂也讲道啊。因迄时无圣殿以外，包括有足侪遐个会堂过来，所以会堂的敬拜嘛，一直拢开始啊过来下面。来，会堂的内面的侍奉，就开始有出现遮啊有咒书啊，咒书了有长老，有主席，这是还有旧约的系统旧约中间就迄个长老，有遐个开始有一寡侍奉的人。过来，因伫会堂会座位足趣味的，头一排是长老席，长老就是伫宗教上甲民事判断的代志顶面因有因的权威。所以这个就是较是成熟迄个啥物，成熟迄个犹太人的内面，迄款的除了祭司神以外，佫有长老，百姓的中间的遐个长老，这拢是对旧约的历来的来，因的敬拜咧，咱若看圣经内面，因的敬拜啥物？读圣经，读圣经了传讲了解说圣经。所以咱会通看见讲，耶稣有一摆去会堂的时去圣殿去圣殿，了因爸母就转遐有无？佫倒开时，人讲你是咧创啥？有无？结果人讲伊伫遐咧听讲道，佫有一段平常讲人转伊转去摕一本圣经来看了后，伊转讲道，有无？伊转开始讲道。所以你看这两项是伫早期的圣殿的内面，讲会堂的内面，上界要紧的叫做读圣经，了后解说圣经，传讲上帝话，慢慢伫这个会堂的敬拜内面，初代教会中间慢慢有几项啦叫做人性的祈祷文，了后18祝福的祈祷文，这较属于生活性的，这个头前这较属于对上帝的懊恼甲感恩的。咱的祈祷有分嘛对上帝感恩懊恼的18祝祷文是咧讲，我若拄着啥物情形，我要用啥物款的祈祷文，迄是属于人的生活拄着的问题比较的。以外，就是读律法册较先进的册，这代表圣经，了后就是讲道，加即几项。所以简单讲就是祈祷、读圣经、甲讲道，遮尔简单。安尼了解旧约的礼拜就是安尼。好来到新约的时代，都有一寡转换。这个转换上界要紧的是啥物？来，咱看，耶稣注重敬拜，地点变成做是次要。本来旧约犹太人的敬拜上界要紧的所在伫对，圣殿差不多是因的中心，上界主要的，有无？圣殿。总是来到第4号时，耶稣伫约翰第4章23节是讲。敬拜不在伫耶路撒冷，嘛毋是伫基利心山。有无？耶稣甲即个变成做所在，甲次要化，变成做上重要是啥物？迄个真正拜上帝是用心灵甲诚实。即个诚实，即个字嘛会翻译做真理。共迄个字嘛会当翻译做真理。我即解说就无共咱若用心灵甲诚实，咱定定咧讲，即是用我的诚实。毋过，即个另外一个字的意思叫做真理，是耶稣基督的真理。所以我要敬拜是除了用心灵以外，我是用迄个真理咧敬拜上帝，毋是用我家己的感觉啦，毋是用我家己感觉咧敬拜所以即个足要紧的所以咱看伫旧约的时慢慢，新约的时慢慢甲迄个礼拜的重点慢慢放伫人甲上帝的关系，比地点佫较要紧。所以用天父做对象，有无？迄个拜上帝的人，对象足清楚第2项，用心灵，才着圣神的同在。第3，着用真心诚意，着伫主耶稣的真理的中间。即句话内面，就包括这3项。好，那伫遮时，咱好来检讨看卖。伫咱逐礼拜咧礼拜时，你有用天父做对象无？
吼，这最要紧的吼。有真侪人来礼拜是安尼，今仔有啥物人来哦？啊，迄人太无来，啊，规工都咧想我伊毋来走去过，我看着我今仔日规个敬拜拢乱去啊，拢全袂安心有无？啊，我是咧拜啥物人啊？吼，啊是讲咱常常咧提醒，就是讲，我今仔有我的节目的吼。 啊，咱拢专心一意，就是讲，我今日事会，我最要紧的，我最要紧，我甲你注意讲，我的事会安怎，拢隔壁人拢袂记一个，包括上帝嘛拢袂记一个，吼，这个是一个做危险的，吼，啊是讲，今日来录影呢，这无事气场做大，今日我是重心，我是上要紧的，敢安尼啦，吼，这拢这拢足注意的啊，若无吼，拢会想讲，我来是啥物人做中心。 咱的敬拜是用天父做中心，包括当然是包括三一的上帝吼，才着圣神的同在。所以咱伫礼拜前有当时无所以祈祷讲，以马内利的主，请你来，有无？咱的临时请你来，主啊，你甲阮三甲聚会，甲阮做伙敬拜，有无？好，安尼好。所以因为安尼，新约的敬拜是用三一上帝最中心的敬拜，所以而且有天父，有圣神，有主耶稣。 嘿，有无？真趣味哈！天父、圣神，甲主耶稣的真理。好来，即目前有真侪册，伊的册名拢家号做以基督为中心的敬拜。咱若今仔日若去买册时吼，咱就会看到迄个用基督做中心的敬拜。这啥意思？了解基督教的敬拜的一个诀窍，就是讲伊的介重要的一个吼。 就在于道成肉体，安尼意思是啥物？咱若伫敬拜内面，今仔日特别是基督宗教啊，基督教，你的基督教礼拜内面若无耶稣基督的道成肉体，安尼变成做失去完全的意义。当然，我等者会讲即个伊内面吼，来，教会存在是因为耶稣基督道成肉体才开始的，敢是？是所以咱的根基是伫耶稣基督道成肉体。 耶稣基督成做肉体时，咱来看这两项。头一个，伊是受敬拜的主，强调上帝的神性；总是另外一个，伊是领导咱敬拜的主，所以是强调基督的人性。所以一项是讲，主阮敬拜你，像面个主啊，你甲阮三甲弟弟做伙敬拜。所以主啊，阮今仔日甲你三甲坐道，修圣餐坐道。所以足趣味吼，像主耶稣连是咱敬拜对象，伊阁是咱的。 敬拜的同伴，有当时佫是咱献祭的祭物，这是主要说讲伊的心中会当成做一个真完整的敬拜。所以若是安尼时，你啊看完全，若讲到这是，拢无讲到迄个礼拜堂，迄个地点，礼拜堂就变成做毋是第一要紧的事，咱甲主耶稣的关系，来。 所以主耶稣初代所有耶路撒冷模式的电影，也是礼仪的敬拜，对耶稣。